你相信洞穴里面有马蹄练兵的声音吗？据当地人说，很早以前，每当夜晚船经过洞口的时候，总是能听见洞穴里面有练兵马蹄声音。当我们进入洞穴，发现洞穴里面有古人生活过的痕迹、奇特的景观，以及蓝色的地下暗河，会带我们去往哪里？现在我们乘船去往洞口。今天我们也到了这个洞南市，在一个岛上，然后需要乘船前往。现在正在前往洞口的路上。今天探月洞穴就在这个半山腰，从这里看，洞口是非常的大。好，马上靠岸了。我们 OK。我们要从这里登陆。队长，就剩你自己了，上来吧。现在我们出发已经到了，正好就在这个上。上岸。好，上岸。师傅，你现在可以回去了，明天12点钟来接我们。好，拜拜。现在船也走了，我们准备从这里登上洞口的路上。这看到洞口就在眼前，但走起路来十分的艰难。经过50分钟的爬行，我们终于爬到这个山脚下。然后我前方的这个洞口，大概还有个100米。我们现在终于来到了杨家洞的洞口。看我的这两旁，这里就是原先的一道城墙的大门。然后呢，它的长度大概4米的一个长度。好，现在我们准备登上城墙，看一下它的这个城墙的残垣断壁。把我的衣服带一下。看，好，这个城墙非常的厚，非常的厚，人走在上面安全感非常的大。来吧，蓝毛，出发。一进入洞穴，就发现好多的鸡毛。看，这里应该是他们祭山神的地方。看这里。还有一些鸡毛，那个纸张。是的，你要是说是老鹰抓来吃的，这也不像啊。但是他这个祭祀的也太多了吧？对啊，这么多鸡毛。全是鸡毛，走，继续往下探索。走。前面又是一个大洞道，好像是一个垭口。对。这还是他们挖的石梯。嗯。石梯，一个台阶。什么石梯啊？古人挖的一个石梯，古人在这做的石梯。这里东道出现拐弯了。东道往这边发展了。看，这都是被人刨过的痕迹。这边顺着这个墙根一直往外刨。哟，这规模挺大哎！难道是想在这里饮水吗？哎，一直往这边走，哎，在这里回停了哟。这里发现了好多大脚印，好多大脚印啊！你看，我一只脚、2只脚，这不是脚印啊！啊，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是什么？这什么东西？这是水滴石穿效应哈。你看这像。如果是饱和的碳酸钙水滴下来，这里就会生长出来石钟乳，是不是钟乳石？然后现在是不饱和的水滴下来之后，哎，它就会形成这种水滴石穿的效应。这里有一个保存完好的一个锅灶哈，只不过锅被拿走了。哇，锅不在喽。这个应该是大炼钢铁的时候把这个锅子拿回去给它砸锅卖铁了。对，我们进洞穴500多米的地方发现了一个锅灶。啊，这个小的放小锅的地方吗？这放2口小锅在里面。上面它放上一些树枝、草木什么东西的，然后把消水在这里过滤到下去，然后再经过下面熬制。啊，这刚才我们看到那边那个2个台了，那个是过滤消水的地方。这里是放大锅底下加热，把那个消水熬干，消就呈现出来了。这是熬的地方。走，继续干。从这个缝隙里面钻进来之后，我在这个坑里发现了遍地的骨头。来，有没有专家认识的？这是什么动物的骨头？里面有还有多少吗？看，没了。啊？没了。从这个小洞里面出来了。好，又回到外面的这个大洞厅。这么漂亮的地方，哇塞，这里又发现了一个小洞。来看我的上面，长了好多的乌贼。看看这个小洞里面有什么惊喜。
哇，一番天地啊，又是。从这里还可以穿进去，准备下水了。哇！哇！这里好多的云牌。不知道发现什么了，跑那么快干嘛？哟，跑那么快干啥？发现什么了？你们两个发现什么了？我怎么看起来有点恐怖呀？这个像个木堆是吧？啊，是不是某种祭祀用的？哎，你看这边，这个是锅台，这个才是灶台，那个不是。那这里还立了块碑。看，哦，这才是灶台。这才是灶台。哇，这里还有但是这个有没有人知道？这个太奇怪了。还是熬销的地方吗？这个造型我在洞穴中第一次见。前面的这个纹理特别好看。对了，你看这里的墙壁就像彩虹色一样，挺有意思的。进入地下暗河了。快跑！有声音！快！在云南镇雄坡头的一个山洞中，我们意外发现了大量人工建筑和挖掘的隧道。据当地人透露，鼎盛时期这里曾居住着上千人，他们不仅在此生活，还从事熬销等生产活动。更有神秘的传说称，吴三桂的宝藏可能就埋藏在这个山洞里，引得无数人前来探寻，不惜掘地3尺。接下来，让我们一起跟随镜头，深入这个神秘的山洞，一探究竟。呀，我勒个去！这洞穴里面怎么还有城墙？里面是不是关了什么东西？走，上去看。走。哟，顶上还有一个阴神木。前面发现什么？远远都城墙。走。我去，我们在前面发现了一个大的蒙古包，里面好大的一个熬销池哦。这里以前应该住的人挺多的，这么大的一个规模，里面那个像是城墙哎，你看，里面像是城墙。哇，这里还有个洞，这个四面八方的洞啊！哇，这洞给你看一下。走，看到石的底下埋着什么东西？哇，哟，我勒个去，这里就是熬金的。哦，这也是个熬销池。对，全部是通红通红的。在里面熬销的，你看。哦，通红通红。这里面有风哎。哇，这里面有。哇，你看，这下面还有地下暗河。这应该是通往地下阴河的地方。对。哇，这里面还有鱼。有鱼吗？哦，还有鱼，看。哦，对，还有红点纸伞。对，你看那里好多，那边还有好多。这边的话，人家进不去了。诶，这边还有个向下走的洞道，这是水流流的方向。走，我们退出去，去探索其他的洞道。里面空间变大了。这应该是通的。应该是同一个洞。你看这边。对，洞道变大了。哦，这洞道好漂亮。五颜六色的。里面还有城墙。里面还有城墙。这洞好奇怪呀。哇，你们快来看，这里要出现城墙了。又出现城墙。啊。看一下。哦，这个规模之大呀。这个规模庞大。啊。可不是一般的大。这里有风。这里有风。啊。你看，这里的通道是人为挖掘出来的一条地道。人为的。啊。走，我们进去看。走。这是人工挖的。哇，这里风好大。来，从旁边这里绕过来，来到这个城墙的后面。哇，你看这里好像是挖金子的。挖金子的？这里面难道是金矿吗？你看，这墙面全是金黄金黄的。对。哇，这里全部是放金子的地方。哇，发现黄金了！这个应该可以提炼出黄金来。那肯定的。你看，走，这个地方感觉有点邪门，先出去。出来之后，这里又发现了城墙。
而且在这边又一堵城墙。哟，这个城墙后面是关着什么东西？走，又是城墙。哦，看一下，这里也是被人给挖过的，这里被人给挖过的，里面那里不知道挖了什么东西，你看。挖了什么？啊，走，金子应该不少。可能是挖金矿，你看。啊，赶紧往外走吧。这是人为的。走，我赶紧往外走，赶紧往外走。金子都着没了，继续往前。我们进入洞穴700米处，又发现了很多的城墙。哇，这个规模之大，世界罕见啊！而且洞道的两边像是彩虹桥。这一路过来，为什么这么多的城墙呢？是用作军事吗？一眼望去，全是这个巨大的洞天。要出现了插洞吗？这里面当时最鼎盛的时候，应该住了数千人。你看规模之大，世界罕见。从底下上来之后，我们在这里发现了以前的这个古河床，看一下，非常神妙。在很久之前，这里都是河床。前方洞道很深邃，走上，像是个大型人工挖掘的一个隧道。你看，又有城墙，有点像那个青城一岩。你看上面还有暗道，下面还有地洞。哇，这好像就像人为垒起来的似的。哦，你看，不好说。哎，这里还有古时候人建的这个梯子啊，还有梯子，你看，石梯，哟，里面太深邃了啊！一直往下发展的一个天梯天梯。哦。哇，让我们下去看一下。这是我们刚刚来的这个方向，那现在往右边继续探索。你看前方像是时空隧道。哇，又发现了一堵城墙。我们洞穴里面的2公里处又发现了城墙。哇，这么好，我让你看，这边有台阶。有台阶，这边有台阶，哇，古老的台阶，哇，这上面码了一匹走上去。古人站着，这边过来看。哦，你看这下方会不会盖住了什么东西？这太神秘了。这是灶台吧？对，这是人们生活的地方。哦，这里也很平坦。陨石坑。哦，对，以前的一个蓄水池。真的是，这是淘金武器做的这种啥的。我感觉我们来到一个洞穴的山丘。这是世界的尽头。哎，这个水流啊，应该就是从这上面滴下的。这上方应该是一个天窗。再往那边，马帮长那边还通吗？下方还洞道。这里还有一个洞道。有水流从这里流出来，但是这个探索的意义不大。我们回去探索另外一个3号之洞，那洞体比较大。走。什么声音？快！
带光！又发现城墙了！哇，这么狂，这个洞不一般啊！这么庞大！你看，这里还给石柱。哟，太神奇了，这个洞。洞道向下发展了。你看那里像是被人挖的，你看。走。哎，这里留下了一堵残垣断壁的这个城墙，看。我去，哟，上方的被一块薄薄的墙给分开了。走，进去赶紧走看去。哇，这个洞，这里人工挖了一个隧道哎。哦，这上方有字。你看，哟，王部长，你看，这里面是一个关谷。你们不要进来了。没了是吧？哎，没了。哎，那快出。啊！走，出。啊！这啊！这个上面感觉有黄金，那你爬上去看一下。爬上去看一下。爬上去。这个太薄了，我不敢走。别上去。那就别上了，薄薄的一层。万一塌了，你人摔下来了不得了。走，那快走，回来。这个古老的石门背后，究竟有什么样的秘密？我这里堆满了，这是古人的智慧啊！你看，一夫登关，万夫莫开啊！这个地方是穿入古老的这个石门。前方又来到第二堵城墙。前方又是个巨大的洞天，这里的水声越来越大了。哇，好大的风哦！这里应该可以出去。现在来，我下到这下面的这个地下硬核去看。我们在这儿发现一个小洞口，看它到底通往哪里。先等着我。哎呦，这个风好大，对，好大是吧？这风好大，呼呼的吹。哟，那么滑吗？里面还有空间。好，我们从这个洞口钻进来之后，看一下这里面又发现了一个大的空间。继续沿着暗河的方向往前探秘。进来。哦，这边可能就是树井了。是个书井吗？这里哦，树井。这个石头是要申请。嘿，深度的话倒是不深。这下面啊是那个冲下来的淤泥，然后全部堵在这下面了，没有下去的意义了。这个洞呢，它到这里我们将所有的支洞都探明了。在里面我们发现了成规模的这个城墙，还有他们做饭的这个灶台，里面的规模之大，又有点像那个隧道的那种通道。走，现在我们返回了。走。前面什么情况？那个有年限了。哦，藤条。啊，全是藤条，什么是藤条？这有点年代了。我这个梯子有年代了。队长，你快下来看，前方一道气动门。好，从洞口走进来之后，看一下这空中漂浮着一层雾气。走，队长，往里探索。这个路，感觉里面的这个灰尘很大，漂浮着一层雾气。进去看一下。对，三角形的洞道。一个三角里面还有一个三角。大三角透小三角。你看右边这里还有一个小洞道。你看这个岩壁，黄色的，都是红色的，现在在流血了。你看，然后这方是金色的，
像狗头金一样。我去，金色的。对，这难道是他们说的狗头金吗？这上面金光闪闪的，是不是？啊，这应该不是狗头金，有可愚人能。金，愚人金。愚人金。对，继续往前。走，继续往前。你看地上好多的云盆啊，钙化梯田啊。看，你这是变化器材。啊，全部是钙化蜻蜓。还挺漂亮啊。对，上面继续还是的，上方还是。钙化梯田一直连上去的。对，东道拐弯了，东道出现岔口了，两个岔道，右边还有一个。右边这岔道了。哦，哎，左边这里也有木泵哎。哦，这边也有木工。哦，这边空旷。有水流，有水流，上面有东道。你看这个木梯，木梯的下方还有一个写东道。稍微有洞，啊，朝上方走，特别大，水流是很大。进去看看。走，上去看一下。这边土了。哇，这里面是个大洞腔啊！里面多大？里面多大大？地上全是冰层。啊！你看，刚刚在外面听到的水声啊，就是从这里流下来的。这上面是个竖井。对，你看，这前面这个洞道。耶！找到就到头了吗？你看，上方要听歌。是吧？啊，像一个蒙古包，这个蒙古包。对吧？啊，像一个蒙古包。这有好这样啊！啊，啊，真的，这里还有个水洞。像一个木屋。队长，这里有风，有什么？有风。这里风好大，我觉得这进去看一下，这风大，这里面肯定通的。我怕下去上不来啊，我怕下去把我给卡在里面了，是吧？那走吧，我们先看主动道。走，先他主动的。走。你看这里位置是个大葫芦娃，好大的葫芦。金刚葫芦娃蒙古包。啊！走，走穿出去。去看其他洞了。啊！去看那个刚才那个旁边。这好平整啊！你看，走，我去，墙面好大，走，对，走，走。我去，我去，两个洞到位，右边还有左边都有。对，啊，走起来，好平整。对呀、我去，这好长啊！哇，哟，这是啥？我去，这是要下水的地方。你看这石头上金光闪闪呀，啊，是吧？前面白色这个，然后这里是要下水的地方，里面还有。里面还有。哦，向上。哦，这里是被堵住了，你看被堵住了。这边，然后这边，你看，这边也动到，这里需要向上打点，上方还有个竹子，还有个楼梯。上面有什么东西？啊，对，上面应该有洞。上面有个楼梯，但是高度太高了，我们上不去，我们返回探另外一个支洞。刚才右边也探索完毕啊，在上面发现个梯子，但是呢，我们要带上装备才能上得去。现在准备探测它左侧这个支洞，你看上面还有个天沟。哇，依然是个三角形神秘洞穴。对，下面还有个暗河，只是呢已经干涸了。中间还有一条地上一条地沟，天上有一个天沟。对你看，地沟加天沟，我想到地沟油。哇，真正风的这个意识，哎，那里有梯子喂，你看，前面有个梯子。我去，哟，这上面是个塌陷的天坑，塌陷了。对，你看前面有个梯子，前面有个梯子吗？哦，一个大木梯。走，哇，
我去！你看，用这个树藤来捆到以前的人。哦，用这个树这树藤是吧？哦，树藤做的梯子。啊，你看，你看，这是古石棍。哦，这通，这上方是通阳的，这木梯，藤条，啊，全是藤条，上面是藤条。这有点年代了。哇，这个梯子有年代了。哦你看旁边这个木头，旁边这个木头了。对，他说古人上这上面干什么呢？上面藏着什么东西呢？上方应该是藏了什么东西。这一处还是个景观，哦，我有能藏东西。很可能在这上面藏东西了。对，走，继续往前走我们先把里面探底，看看什么情况。走。耶，钙化硫宁山。这缝缝里面有没有动到？这边没动，上方应该有动。啊，你看，还有白色的那个白云。走。啊，上去看一眼。上方被堵死了，没动。上方有什么？堵死了。堵死了，下来。好，现在下去。来看，快看，这边有山洞。有吗？哦，哟，哦，这里面会不会缺氧啊？不会不会不会，不会吗？走，哎呦，这个有意思了。哇，这好深啊！哦，你看，一直往里面钻，对，一直往里面钻。这水下会不会有东西啊？摸破了，对，水摸破了。有东西，走走走，赶快走，赶紧走，赶紧走，走走走。你见过龙吗？这或许是我们离龙最近的一次。在四川新闻天师洞，我们看到了栩栩如生的蛇头，还有一条神秘的红色河流，不知将引领我们前往何处。接下来，请跟随我的镜头一起探索这神秘之地。看一下，里面现在起雾了，给我们的感觉就显得很神秘。里面呢，我们就沿着这个峡谷一直往里面探索，寻找龙的根源。好，从上面下来，看这里的这个宜兴天，非常漂亮。现在正是正午时分，太阳打下来的时候，形成了一束丁达之光。继续沿着这个峡谷继续往前。马部长，你看见前方好大的雾气啊！刚刚我们在洞口的时候还没有起雾，现在呢，雾已经开始升起来了。看，一直延伸上去，这雾在往外冲，感觉里面像是镇压着某种神秘的动物，太深邃了呀！哦，从那边进来之后，你看，这里有房子啊，看来这里以前有人生活过哎。看一下，你看这个房间一间一间的，应该能容个几百号人在这里居住生活。有人来过。啊！发现什么？我去，这河道怎么黄？哎，对呀、这河道怎么是黄色的？你看，你看，一条河道都是黄色的河流。快走，快走，怎么了？快走，快！这大里龙脉。看一下，我们现在找到了这个地下龙脉的这个入口，到前方呢，我们就需要游泳前进了。大家把手机倒在这水里。哇，这才是真正的龙血水啊！啊，红色的。对，前面越来越深了，这游泳了，走。走。哇，我去，我都好多古物流了。我都不敢往前走了。这前面还能游吗？前面不啊？前面感觉好危险哦。这水下会不会有东西啊？会不会有巨龙？这水都是，我怎么不敢游了？这个水下会不会有东西？你看，又是白色的。哇，你看这水上很石化哎。哦，你看，我去，哎呦，这个水域太深了。对，这水深哦。看到底，水摸破了。这水面上面有东西，走走走，赶快走，赶紧走，赶紧走，赶快走。赶快走，赶快走。
我去，这个水下，我百分百肯定那水下有东西。我也肯定有水多深？我那里有7、8在哦。这么深的水，这个水，好。老板，快别动！快点！快点！水下有东西！水下有东西，快点走！快快！我敢确定，跟我们在那个水里面看到那个气泡，可能水里面一定有东西。我敢100%的肯定，那水里面肯定有东西。太可怕了，走，我们赶紧走吧。走。这里面真有东西，赶紧走。这是以前的这个古河道，然后下面好多的鹅卵石。谁能见首不见尾？啊？你这像一条巨蟒。哦，对，歪的，你看，像巨蟒的那个身子。对，一直歪。难道这就是我们要找的石龙吗？哇，真的是！哇，少爷，你看，这是像一条巨蟒。对。我们再继续往前。哎，看，我们终于发现了龙脉。哦。哦。这个应该是地下龙脉的。这有点像地下龙脉的尽头哎！啊，我们现在呢就来到了这个洞穴的尽头，然后水流就从这里下去了。看里面呢不知道有没有盲鱼，在这里呢这个洞就被我们探底了。然后走，我们准备从这里返回。